两个横画，第一横画短，第二横画略长一点，要长短要变化，不。横，左低右高，要短一点，这两个点要呼应，上宽下窄，横画左边探出去稍微长一点，口应该是倒梯形，不要写太宽，注意，右边的话对梯就可以了。耳朵旁在右边的时候，要写的大一点，在右下部。竖画，用悬着一竖，垂着竖都可以，要稍微长这个空间。丁，第一个撇折要小一点，分成两笔书写，这是写个点。方向向右下方，第二个撇折离这个起笔要近一点，要稍微大一点，顿一下，向右上方斜行笔。横，不要写长，竖画在中间。下面这个横画，又要比上面的横长一点，长短要有变化，长，竖画要短小，由粗到细。两边的点往中间去斜行笔，横钩要写的细，要写的稍微宽一点，能够覆盖到下部，口尽量往上面靠，要写的宽扁。下面这个日，不要写太宽，横折，竖画向下垂直。横间距基本相等，这个竖跟下面这两个竖对齐就可以了。所以这要宽，要覆盖住下部分。